跟着心走吧。现在好多人谈恋爱，弄得条条框框也多，弄得规矩也多。其实你想要的那些东西，天下女人都想要；你不想给的那些东西，天下男人大多也都不太想给。后来为什么给了？就是因为那个字，叫爱。如果爱情不在了，如果两位都觉得那么累，觉得没那么美了，放开手是一个最好的选择。好了，接下来时间留给两位吧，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年。就是吧，我觉得我们两个其实没有特别大的问题啊，其实都是一些小问题吧。然后去芜湖那事儿，一开始说跟你去是我不对，但是我觉得话这个事儿的话，咱一步一步走，慢慢的来，所以我还希望可以和你继续走下去。我知道很多时候我比较任性，也很自私，你也包容了很多。芜湖的事儿我可以再缓一缓，因为毕竟我们还没有就是说要立马结婚。我就是希望你能往南昌走一走，就是能陪我一起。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很想跟你走下去。我以前的不好就是我都会改。我没觉得就是你那些是什么大问题，真的。那你能跟我去南昌吗？还在这儿谈呢。行吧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来吧，我们来看这一对自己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读一下广告可以吗？啊，您读您的，我报我的。好了，我们见证这对年轻人的浪漫时刻吧，各位请见证。真的非常感谢你，就是给我这一次机会。以前我知道，就是有的吧，是我太敏感了，就是以后会改的。我也谢谢你愿意出来，就是能跟我去南昌。我以后我不好的我都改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